欢迎来到晨星娱乐综合频道，请点击订阅按钮关注频道以接收下一个视频。这是这个视频的主要内容。娱乐新闻：迪丽热巴、杨洋、赵露思、白鹿、秦昊、徐正熙、杨子、徐凯、罗云、希娜扎。一、迪丽热巴恰似故人归，纪云和韩双双，韩双独太恐怖了，天师吓的吧。二、赵露思且是天下预告片，平时可爱，没想到打戏很飒，期待。三、明安如梦阵容：白鹿、张凌赫、王星月、刘先宁。五月中旬开机，好像很不错的样子。权谋、后宫、爱情、虐恋，白鹿要依托三代新人咯。四、曹佑宁为你逆光而来开机，都不认识。五、秦昊聂远亲爱的小孩海报后天就要播了，不知道会不会像人世间一样火，感觉很难吧，题材所限也没有大流量。六、徐正熙周杰琼影帝的公主剧终，终于剧终了，希望徐正熙以后不要演现代剧了。七、杨洋赵露思且是天下定档 4.18 腾讯视频独播，对于追剧人来说，且是天下定档就是今天最大的新闻吧。都说2022是仙侠剧101，但竟双城已扑街，且是天下还行吗？冲着赵露思也看一会再说。八、杨子长相思清水镇 F4 大字报，字够大的，此 F4 出街也是炸街的存在。九、徐凯景甜乐游园路透，徐凯用刀划拉景甜，景甜还笑，看来两位将军少不了相爱相杀。十、长街长暂定罗云熙于舒心，看画面好像焦藏啊，不过这部是首府养成手册，肯定不是一部，只是这海报设计师估计是一个人。11.2022代播古装剧女主造型，听说大众2021年被古装丑男虐惨了，2022古装美男众多，古装美女也不少吗？娜扎还是最亮眼的，可惜演技不佳，要不早就大火了。Please click the subscribe button to update our next interesting news and share videos. Your support is our motivation and inspiration to create a more attractive next product. Thanks for watching the video.